高兴，一定是找到什么好吃的了吧？哎，这一次你猜错了，我们今天在街上跑了一整天，半个馒头也没讨到啊！哎，知道吧？没吃的也这么开心，你们脑子坏了？哎，现在是没吃的，不过待会儿就有了嘛。什么？我们今天在街上听说郡主府要办喜事，待会儿就有好吃东西了。郡主府要办什么喜事啊？哎呀，你整天待在这里也不跟我们出去逛逛。郡主要嫁人了，知不知道？你快点告诉我，郡主她要嫁给谁啊？不就是上次派肉包子给我们的那个韩大人吗？我听说人家英雄配美人，大概就是这么一回事吧。人家都说韩大人那是年轻有为啊，上一次在莫莱屿啊，把那些蒙古人和倭寇打个落花流水，是个少年英雄啊。最重要的是他心肠好啊，那些大户人家最多只是派米派馒头，他却请我们吃肉包子。这一次他当上驸马爷，不知道会派什么好东西给我们吃啊。就是，走，跟我们一块去。我不去，我也不准你们去。他根本不是什么英雄，他根本不是什么好人，你根本配不起郡主。韩大人不配郡主，难道你配啊？是啊，你以为你自己是谁啊？人家是大英雄大豪杰，你只是一个要饭的，你凭什么这么说人家韩大人呢？住口！他不是什么英雄，他闷油求荣，他卑鄙无耻，他是个小人，是猪，他是狗。够了没有啊？人家好歹也是我们的衣食父母，你也吃过他肉包子，你没良心。走开！不是这样的，不是的。人家给你吃的，你还骂人，最无耻的是你。不是这样的。好了，你没好了，良心。别跟他吵了，他不去就随他好了，我们走吧。走，不准去！不准你们去！不准去！你们不准去！你们别去！去你的！走，不要去！你为什么要嫁给他？他一定被韩一山要挟，他以为我死了，我要跟他说清楚。哎，这个臭小子，刚才还在骂韩大人，怎么现在又来要饭？就是吧，我这边。你们干什么？你们干什么？你们放手！你们干什么？喂，你们！郡主回来，郡主回来。来喜，少他们几个铜钱吧。是郡主。让开！你们让开！让开！郡主，我是无极啊！郡主，你不要相信一山，他狼心狗肺啊！郡主，干嘛你？我要见郡主。郡主，你们干嘛？你让开！郡主，我要见郡主！郡主，你们让开！郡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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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放开我！郡主，郡主，你们放开我！郡主，郡主，郡主。走吧，人都进去了。啊，肚子饿了吧？哎，那好了，走吧。我们先走吧。走了。
啊，这次郡主大婚，所有东西都要最好的。难得郡主赏我光顾小店，小人一定做得最好。你放心吧，放心。慢走啊。买一把多少钱啊5文钱一把。哎呦，不实惠。你这要饭的，大街上挡什么路啊？真讨厌。莱西，我是无极。你看清楚，我是无极啊！张无极，张无极，你怎么弄成这样了？都是韩义山害的。郡驸马爷，不会吧？说来话长了，你告诉我，郡主为什么会嫁给他的？是不是他用什么东西要挟郡主啊？其实这个我也不太清楚，可能是因为他把郡主从岛上给救回来的缘故吧。岂有此理！可郡主回来以后，好像什么都不记得了，差点连我也认不出来。我听人说，她在岛上好像撞昏了头。怪不得他不理我。哎，莱西，能不能让我见到郡主啊？你还是死心吧。郡主近来为了筹办婚事，忙得都喘不过气来。我看她是肯定要嫁给那个姓韩的，她不会来见你的。不，她一定会来的。我求求你，你把她带来，让我见她一面好吗？啊！你还是别为难我了，万一要是给郡驸马爷知道，再说，就算让你真的见到他，他也不一定认得出你啊。我们经历了那么多，莱西，你也看到的，对不对？他一定会来的，对不对？他只是一时记不起来，我相信他。我求求你，让我见他好吗？就一面，你也不希望让韩一山来骗他，对吗？啊！我求求你。人家都说了，待嫁的新娘是最漂亮的，原来是真的。不过我这嫁衣是不是应该改小一点？来喜，来喜，什么？你怎么了？心不在焉的，有心事啊？没有啊。哎，你说义山是不是也穿上新郎装了？我想一定很帅气，你说呢？郡主啊，你可不可以跟我去见一个人？见人？见什么人呢？他是一个对你很重要的人。很重要的人？现在除了义山之外，还有什么人很重要啊？不是啊，我是说曾经对你很重要的人，你真的一点也记不起来了吗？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从前的事我全都记不得了，是什么人你就快说吧。你就相信我一次吧。总之，只要你一见到他，你一定能认出他的。可是婚期快到了，那么忙，哪有时间见人呢？可是我怕郡主，你如果不去的话，你会后悔的。那么严重啊？那我去跟义山说。哎，不行，这事绝对不能让郡驸马爷知道。义山也不能知道。奇奇怪怪的，我不去了。郡主，来喜追随了郡主多年，实在不想郡主有什么遗憾，就请郡主相信我一次，跟我去见见这个人吧。你到底要带我去见谁啊？郡主请放心，你看，就是他。无极，郡主来了。郡主来了。郡主，你终于来了。站住！你大老远带我来，就是要我见个乞丐？不是啊。你真的不认得我？本郡主金枝玉叶，怎么可能认识一个乞丐？还有你，说什么很重要的人，简直是一派胡言。郡主，我是无极啊，你应该认得我的。你想清楚一点，郡主。郡主，郡主，郡主，郡主啊，走，郡主，郡主，
郡主，你听我说，郡主。闹够了没有？我说不认识你就不认识你。来西，给他点银两。你这种人，我知道你想什么。我不是为这些。不要再跟着我了。再抢点，郡主再少点啊，郡主。我不是。啊，郡主，真是好人呐。郡主，你听我说，郡主，郡主，你们这些要饭的真讨厌，特别是你，竟敢碰本郡主。来西，传令下去，不准他们在这儿行乞。郡主，不是郡主，你听我说，郡主，郡主，你连累我干什么？生气了你！把我们整残也是啊！还是干下我的！臭小子你！哎，这臭！叫你连累我们！臭小子！打死你！都是你这丫头，害我白白浪费了半天。哎，你去哪儿了？我正想出去找你。别提了，在街上跑了大半天，快累死人了。你们今天去哪里了？也没去什么地方，只是到镇上随便买点东西而已。你说什么鬼话呀？一天到晚古古怪怪的，一会儿跟我说要见一个很重要的人，一会儿又说见了就认识，硬拉着我东奔西跑的，现在还撒谎。你们今天去见谁了？他叫……我也想不起来，只是个要饭的而已。是啊，其实我也不认识他的，只是他说有很重要的事要找郡主，所以……算了算了，要不是婚期快到了，我一定好好的收拾你。郡主，你就别生气了，只是小事而已，我陪你进去。莱西，你的胆子真不小啊！郡驸马爷在说什么？莱西不明白。不明白？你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吗？你今天带郡主去见谁？我不认识那个人。不认识？莱西，你跟了郡主那么久，连张无忌是谁你都不认识了吗？郡主都跟我说了，张无忌他给了你什么好处？他跟你说了些什么？你跟他有什么关系？驸马饶了我吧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也是没办法才这么做的。莱西，其实我也知道，张无忌跟郡主之间曾经有过一段情缘，要不是无忌走了歪路，跟乱党是一伙，我也很想见见。说吧，张无忌他现在怎么样？他现在已经是个乞丐了，还一拐一拐的，连我也差点没认出他来。什么？张无忌他真的没有死？郡驸马，你既然知道我是郡驸马爷，你还敢带郡主去见他？我不是故意的，驸马爷，你放过我吧。自从我回来以后，你处处和我作对，我放过你，你为什么就不放过我？
不行了，不行了，多了，巨驸马，巨驸马，我是不行了，我先回去了，哎，不行，这酒兴刚上来你就要走，你要走了，今晚这些姑娘怎么办呀？不，巨驸马，我是太佩服你了。你才刚新婚不久，你就花天酒地的，你不怕咱们郡主生气吗？那又怎么样？你是不是使了什么御妻之术啊？说给我听听吧。御妻之术，好，我只有一个办法。哦，什么？那就是呀！侯爷。没事，出去。是，出去。是。驸马爷看到了吗？女人就得这样对付，只有这样对付他们。巨驸马真是太厉害了！来，我敬你一杯，干杯！进来。侯爷，这是我们万花楼秘制的销魂酒，功效神奇，请侯爷品尝。倒酒。待本侯爷喝完这杯酒，让你们尝尝本侯爷的厉害。沙巴爹，沙巴郎，你们抓我回来究竟想干什么？韩一山，你害怕了吗？我们在木兰屿的心血、兄弟，还有月通的爹，统统是给你杀死的。我们辛苦找回来的宝藏，都呈给了那个狗皇帝。你觉得我们会怎么样？你这个臭小子，势力爬外，把我们给出卖了，来换自己的荣华富贵，还不罢休？还想把我们给斩尽杀绝？今天我不把你给碎尸万段，就难泄我心头之愤！你笑什么？杀破狼，我好久没见你，以为你会成熟一点，没想到你还是老样子。破狼，不要听他说废话，一刀把他杀了，帮我爹报仇。杀吧，你们现在就杀了我，就会永不翻身，万劫不复。难道你们会像丧家犬一样过一生吗？我知道你们自认为人强马壮，不怕朝廷追捕，但是你们欠缺银两。所谓三军未动，粮草先行，最终只有坐以待毙，白白牺牲。所以，你们现在不能杀我。不杀你有什么好处？因为我是你们的恩人。凭什么当我们的恩人？很简单，永乐信任我，而且我有的是财富。我已贵为郡驸马、木兰侯，位高权重。永乐对我言听计从，而且还赏赐我黄金万两。天底下除了我，还有谁会更有本事拯救你们？永乐一心要铲除我们，单凭你这狗嘴，你救得了我们吗？对，还欠永乐的一份大礼，那就是荒木惠恒的人头。我知道你们跟荒木惠恒已经完全闹翻了，再无合作的可能。然而永乐一直视倭寇为眼中钉，既然如此，就由我资助你们替朝廷剿灭倭寇，提着荒木惠恒的人头去见皇上。到时候再由我在永乐面前替你们美言一番，我担保永乐会放你们一马。我们不稀罕这个狗皇帝的恩惠，只要取得永乐的信任，再加上我里应外合，干掉永乐，推翻明朝，并非难事。他是为了求自保才会这样说的，我们不要听信他的诡计，把这个小人给杀了。等等，
口说无凭。也许这些东西能代表我的诚意。大家江湖兄弟一场，尽管拿去用吧。以后我会陆续给你们送来。哼，杀了我，只是为了泄一时之愤，不但一点益处都没有，而且会白白浪费一次反明的大好机会。倒不如我们大家一起合作，推翻明朝，以后荣华富贵一同享用不尽。好，我就留你的狗命3天2日。爹，破狼，就让爹拿主意吧。难道就不怕他趁机逃跑吗？他这个人生性贪婪，现在贵为郡驸马，可绝不会放弃眼前的荣华富贵。对，我跟谁过不去，都不会跟钱过不去。你给我记住，如果你敢有异心，我杀破天要你肝脑涂地，死无全尸。滚！好吧，你们就静候我的佳音吧。哈哈，小兄弟，前辈又来了。不急，你要干什么？小兄弟，我以前发现你很有学武的天分呢，怎么多日不见，你的武功不进反而退步了？狂龙，难道你不知道吗？估计他现在的武功已经全都废掉了，他不再是你的对手了。你知道我是狂龙？哦，我好像认识你啊，你究竟是谁？我就是当日武当山上的哑道童。哈哈哈！原来你是女儿身，师姐师姐。其实我的真实身份是东瀛2大柔术家族荒木家的荒木英子。原来你也是中土以外的人，哑道童。你乔装改扮蛰伏在武当山这么多年，就是想偷学武当山的绝学？你现在心中只有武学，难怪你打伤了无极还不觉得有歉意呢。哦，哎，小兄弟，来，起来，小兄弟。哎呦，刚刚多有冒犯，请多多原谅，多多原谅。你也是无心之失，我不会放在心上的。可是你的武功怎么又会尽失的呢？一言难尽。哎，你不是回暹罗了吗？怎么又回到武当山来了？我再上武当挑战。挑战？你不是已经失败了吗？怎么还来挑战呢？虽然我败过一场，但是这一次，我有必胜的决心。哎呀！住手！原来又是你这个暹罗的狂徒！武当玉虚宫为我派重地，神圣不可侵犯。岂容你这个番邦外族胡闹放肆？就凭你们几个就能阻挡住我吗？叫我能说话的出来！三掌门刚有急事要见三丰祖师爷，否则的话，能让你领教本门派的厉害了。哼，就看看你们到底有多厉害！快拿下此人！武当见证！这就是所谓的武当剑阵。你，哦，我想起来了，有个叫虚云的老道，叫他出来跟我较量一下。你来迟了，虚云大师已经羽化登仙了。喂，什么叫羽化登仙呐？就是已经死掉了。虚云老道，想不到你我一别，如今竟然是人鬼殊途。
这辈子再也没有机会跟你较量。人世间最悲哀的事，莫过于此。千金易得，对手难求。想遇上一个真正的对手，更是难上加难。哦，你我总算相识一场。虽然无缘跟你再战，我就在你的墓前演练我的拳法招式，以继你的在天之灵。你刚才晕了，服了因子的药应该无大碍了。你救我又有什么用？生不如死，倒不如让我昏死过去。有要不要醒过来？黄龙前辈，我刚才替你把过脉象，你的脉象紊乱，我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脉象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因为这是死人的脉象。我可以告诉你们，我最多还有7天的寿命。前辈，怎么会这样？你知道，习武之人自然希望达到武学的最高境界。习武者不进则退，只有超越眼前的刺骨，才能达到武学的更高境界。虚云老道曾经推测家师活不到45岁便猝死，更劝我不要摧骨过度，否则会跟家师一样猝死。我为了跟虚云老道再打上一仗，返回暹罗之后，不惜冒险燃烧生命。燃烧生命？很简单，你看这些干草，本来是可以燃烧到天亮的，但是如果把它全放进去，火会很大，这里也会很亮，但只是刹那间的光辉，很快就变成一片黑暗。我明白了，原来燃烧生命就是要把身体内的潜能一次耗尽，发挥出它最大的威力。但是之后就会油尽灯枯。生命不在乎长短，只在乎光辉与否。想不到虚云未待我回来便去世了，哼！天意弄人，天意弄人！匡龙，你可不可以教我，把你的所学教给我？无极，你不能学这个，如果你学这个，你会死的。我现在是生不如死，难道眼看着韩一山多情不义，眼看着皇上被他蒙骗，眼看着郡主被他糟蹋，我都无能为力？这是唯一的方法，可以让我恢复武功。你不要阻止我。你说的对，生命不在乎长短，我只希望能以我生命中最后的一点光，去做我应该做的事。你要想清楚。我想清楚了。无极，我已经决定了。燃烧生命，不但后果严重，过程亦痛不欲生。你可以忍受吗？可以。好，既然你下那么大的决心，我就在我死之前做一件有意义的事。谢谢，谢谢。
是不是对我怀恨在心，想有一天向我报仇啊？娘子，你误会了。谁是你娘子？只是因为我要接管武当一事，所以我才勤奋练功。此事事关重大，我劝你还是三思而后行吧。你现在贵为郡驸马，又是木兰侯，皇上对你宠信有加，可谓是名利双收，有必要强收武当吗？名我有了，利我也有了，现在缺的就是一身好武功。我如果接管了武当，就可以把武当所有绝学尽收为己用，这是我一生最大的快事。你贵为朝廷要员，有必要用武功一决高低吗？想当初我投奔少林和武当，就是为了练一身好功夫。江湖就是江湖，即使你富可敌国，武功不行，还是被人看不起。武当是武林的泰山北斗，只怕武当上下不愿意让你接管，到时候天怒人怨，只会自讨苦吃。我劝你还是悬崖勒马吧。我接管武当是皇上亲自御准的，谁敢阻挠我，就是公然抗旨，杀无赦。论资格，论辈分，你以为你合适吗？我是堂堂木兰侯，接管武当，只会让武当声势远胜从前，也会让我在圣山上留名。痴人说梦。郡主还要为此事唠叨下去的话，就不必浪费时间了。无极，人生生命的大法，未见其利，先见其害。你遍体鳞伤，我们还是趁早放弃吧。无论如何，我都要把这一关挺过去。我不能眼看着海一山继续作孽，就算燃烧自己的生命，也无所谓。你放心，我没事。韩一山，不要再看了。如果真的有人跟踪的话，早就被我发觉，死在我的刀下了。对，你答应助我东山再起，你现在还有什么不说？这个，你敢拖延我的时间，我没耐性。黄公兄，你误会了。其实这几天我也在打探皇上的下落。你也不知道永乐皇帝在哪里？他最近行踪神秘，我收买了几个宫内太监，才知道他去了九宫山。去了九宫山？对，袁柳庄已经帮他解开了宝藏之谜，原来宝藏就藏在九宫山，所以他要亲自去监督挖掘。宝藏在九宫山上，带了多少兵马？事关机密，他只带了一些禁军侍卫。好，杀永乐抢宝藏，这个机会我一定不会放过。对，我也是这样想。事成之后，你们荒木家就可以重振声威了。哼哼，当然，你的好处也不会少的。可是我们万事仍需小心，不要轻举妄动。我再前去打探清楚，安排实际行动。好，机不可失，一定要快。好。干嘛过了半个时辰，你还不下一字？我还是想不通。你是未想通棋局，还是未想通是否行动？海一山已经通知我们行动，如果我们不依机行事，会失掉先机，只会眼巴巴看着我们一个翻身的机会消失。我还是愿意等下一个时机。正所谓，一子书，满盘皆输。
难道你会害怕败于荒木惠恒之手？荒木惠恒是我们的手下败将，他的手下也只不过是乌合之众，不难对付。我怕的是这个韩义山对我们使诈。哼，你岂会怕一个黄毛小子？不，这次对付倭寇，功劳只会属韩义山一个，我们的冒险实在是不划算。我们既然跟荒木惠恒翻了脸，再见面也是敌人，干脆在这一次，把他跟他的党羽一次过铲除，以除后患。韩义山已经出卖过咱们一次，一次不忠，百次不用。这个韩义山当日在武当门下只是一个小门徒，武功低劣，地位低微，他只是一朝小人得志，才当起了侯爷来。在我的眼中，他还是一个不折不扣的臭小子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为什么要给他效命？难道咱们杀破氏就这么可悲？我只是跟你一样，等待一个最佳的时机。杀永乐。不过，爹曾经说过，唯有利用韩义山，我们才可以取得永乐的信任，我们才有机会杀永乐。待弑杀永乐之后，江山尽归爹所有。到那个时候，你也可以一统江湖了。看来我们不走这招险招是不行了。宁为玉碎，不为瓦全。下的注码越大，得到的回报就越多。为了我们的大计，看来只有借荒木惠恒的头颅来下这个赌注了。好，我们就狠狠地赌他一把。我知道，今天跟韩义山合作，你必定极为不满，而且他又是杀你爹的凶手，那个臭小子又出言轻薄你，现在你必定想要把他碎尸万段，以泄心头之愤。破狼，你真的要跟他合作吗？韩义山这个人，他一点都不可靠的。为了东山再起，我这次跟他合作，势在必行。我俩暂且忍辱负重。只要我们事成以后，我一定会将那个臭小子碎尸万段。我打造了这柄剑，你要答应我，时刻把它留在身边，保护自己。难道你还不相信为夫的武功吗？人到了最关键的时刻，还是会出卖朋友。只有我们手中的剑，永远不会出卖我们。你要记得，最危险的时候，救我们的不是我们的朋友，而是我们手中的这把剑。你是担心韩义山会再次出卖我们？韩义山这个人，跟我们有很多过节，现在却主动的来帮我们，你不觉得很可疑吗？破狼，防人之心不可无啊！哼，韩义山这个臭小子，只是咱们手中的一枚棋子，杀他，简直是易如反掌。他是个卑鄙小人，而且诡计多端，不可以小看。你放心，我会很小心的。况且这次有爹同行，即使是出了什么岔子的话，爹也会跟我一起并肩作战，万事逢凶化吉。我知道，你决定的事情，我是绝对改变不了你的。天下间最明白我的，非月童你莫属。破狼，你答应我，一定要平安回来。好剑，有此剑陪伴我，看谁还能伤我分毫。九宫山已列为禁地，闲杂人等不得入内。那么东瀛人纳入被禁之列吗？
发讯号，命令众兄弟直攻九宫山，取永乐人头。是。杀破天，杀破狼！到现在为止，你们还想着那些宝藏？我们父子俩不是为宝藏而来，是想向你暂借一物。哼，我们已经反目成仇，还有什么好借给你们的？阁下的人头。好，有本事就来拿吧！江湖五洲花果然厉害，无色无味，连你也察觉不到他。原来那假人够聪明，不过已经太迟了。你们怎么会有东洋毒药？中原之内，除了你自己，还会有谁拥有这种毒药？英子不会害我，只有韩义山。这个卑鄙小人，我又中了他的诡计。我们跟韩义山合作，铲除你们这批倭寇，才能重新得到永乐的信任。你的人头不得不留下。你输了。皇上棋艺精湛，臣自愧不如。哎，你初时接触棋艺，能有此举，已属不易。假以时日，必成大器。谢皇上厚爱。参见皇上。驸马，九宫山的战况如何？回皇上，杀破联盟已剿灭所有倭寇。托皇上洪福，倭寇已除，从此再无后顾之忧。只不过，哎，不要吞吞吐吐，实话实说。遵旨。杀破联盟虽然剿灭所有倭寇，只是倭寇首领荒木惠恒却侥幸逃去，未能正法。哦，只逃脱了一个首领，荒木惠恒，恐怕始终难成气候啊。皇上，臣有愚见。所谓斩草不除根，春风吹又生。假如他日荒木惠恒死灰复燃，势必对我沿海不利。因此，臣恳求皇上下令缉拿荒木惠恒，以永除后患。你说的亦不无道理。好吧，下令缉拿倭寇首领荒木惠恒。遵旨。这次剿灭倭寇，多亏众爱卿计划周密，朕要论功行赏。木兰侯接旨。臣在。朕封你为护国公，赏黄金3万两。谢皇上圣恩。平身吧。谢皇上。
开始恢复了。无极，无极，无极，你现在脉象跟狂龙一样，我求求你不要再练下去了，好不好？不行，事到如今已经不能回头了，一定要坚持下去。我没事。无极，你不要勉强自己，你确实是个练武奇才。你是我见过所有的人，包括我自己在内，进展最快的。但是你这样摧骨自己，我怕你会忍受不住。我不怕，我知道我一定能坚持下去。我不能再浪费时间，因为我知道有人现在比我更受苦。恭迎护国公大人。掌门客气了。我虽贵为护国公，可始终是武当弟子，门规礼节不能免。掌门有礼。在下岂可受护国公如此厚礼？大人这边请。承蒙皇上错爱，指派本宫监督辅助武当上下事务，如有冒犯之处，还望掌门见谅。阁下位高权重，在下岂敢责难？我上次向掌门提过，希望教出太极13式的口诀，让其纳入永乐大典之中。不知掌门想通了吗？事关重大，在下岂可私下做主？不如先征求三丰祖师爷的意见。倘若三丰祖师爷首肯，在下自会时时奉上。三丰祖师爷早已全身瘫痪，至今毫无起色。掌门这样说，难免有推诿之嫌。不敢，不敢。收集天下文献大成，便于永乐大典，此乃皇上旨意。如果武当之内有人全心抗旨，我身为监督，恐怕不能坐视不理。若然护国公认为在下有不善之处，尽管责难在下。骊山又岂敢责难掌门？圣上命我等武当弟子寻找太极13式口诀，至今未能复命，责无旁贷，自当领罪。韩医生，你，韩医生，你想同门下死都是我今天清理门户。孙碧云，你睁开你的狗眼看看，我韩义山已绝非当日的无名小卒，我现在乃是堂堂朝廷护国公。你要是动手杀我，皇上肯定下令把武当夷为平地，鸡犬不留。够胆就试试！再问你，究竟交不交出口诀？护国公饶我一命。你不用求我，你要求掌门。现在武当上下所有的性命，都在碧云掌门的手上。掌门，救我！孙碧云，难道武当上下所有的性命还比不上区区一本口诀吗？住手！你要的口诀在此。啊！掌门，韩义山，你也太小看我孙碧云了。口诀若然落在你手，天下必定永无宁日。不如回去，免除后患。你这个妖道，你难道不怕我禀告皇上，治你的重罪？韩义山，你可以治我孙碧云一人之罪。我身为武当掌门，不能制止你的恶行，保不住武当珍贵的武功典籍，实在是愧对武当上下啊！唯有以身殉道。滚开！滚开！你们这些臭道士，坏我大事！
我怀着万分难过的心情，在这里向大家宣布一个哀痛的消息，那就是我们尊敬而敬爱的孙碧云掌门已经离我们而去。碧云掌门在位期间，为武当贡献良多，领导了武当的成长。若非碧云掌门，武当绝不会像今天这样受到武林同道的推崇，成为武林各门派中之翘楚。但是，碧云掌门只为一己之私，不肯将太极13式的口诀交出，实在是有负朝廷之厚望。皇上对此深感不满，本欲降罪武当，幸得本护国公力保，皇上才宽大处理。然可一不可再，武当同门切记勿再以身试法，否则本宫将先斩后奏，绝不容情。今天我特别钦点程继为新一代武当掌门，刻日生效。程继还不接受任命？程继无德无能，实难当此重任。算你聪明。本宫要的不是你的才智，而是你的忠心而已。你只要记住4个字：大事勿用。以后有任何事情，直接上达本宫参详，不要再重蹈碧云掌门的覆辙，明白吗？谢护国公。好，你终于完全恢复了武功，你的爆发力比我想象中还要惊人。你竟然是继虚云之后武当最好的练武奇才。那也是你教导有方，竟是无及一般。还你！以后啊，别这样了。你们中原人迂腐礼教，婆婆妈妈，再这样难有大成。难道暹罗就不讲礼仪了吗？好。无极，你知道吗？碧云掌门他死了，是韩一山逼死他的。一山，无极，哎，无极！以前的武当在武功上是有点成就，但是也太没有规矩了。以后要重新撰写约章，严加规范，违者重罚。武当虽是教派，但在天子脚下，莫不是无土无民。闲时国泰民安，诵经练武不妨，但社稷有召唤之时，继续抛下所有的杂物，全力报效朝廷。纵使肝脑涂地，也要勇往向前。其实过往朝廷有急需，武当也是义无反顾，前赴后继的。我不是说你们没有做，我是说你们做的还不够。只要你们以后肯忠心报效朝廷，我保证会举荐你们进入东厂，以后荣华富贵享之不尽，总胜过在这里吃这些粗菜豆腐。干什么？都没有事情做吗？为了一盘豆腐，愁眉苦脸了吗？我告诉你们，武当以后不许再吃豆腐。不错，你们的旧掌门虽然过世了，但是今天是你们新掌门登位的大日子，应该好好的庆祝一下。张三丰呢？张三丰为什么不过来给你庆祝啊？祖师爷毒伤未愈，早已经不能行动了。屁话！抬都要给我把他抬出来！那怎么可以？怎么不可以？去抬！抬山！我来了。
了个飞！你害死碧云掌门，现在连三丰祖师爷也开始算计了。不错，孙碧云是被我逼死，我还要对付张三丰这个老鬼，你挡得了我？啊，你的武功已经全废了，你凭什么挡？张无忌，你以为你救得了武当吗？给我好好收拾他！上！原来你的功夫已经恢复了，你们也给我上！赶紧布下武当剑阵！武当剑阵不是用来对付同门，是用来诛杀害子掌门、逼害祖师爷的恶贼的。别跑了，潘一山，别跑了，我们真应该做个了结了。无忌，我求你了，你别杀我！无忌，我求你了，你别杀我！无忌，你这种人，也配生存于世上吗？无忌，我们是兄弟啊！啊，我们是兄弟，无忌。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从少林到武当，至封官，我何尝没有照顾你？可你却处处加害于我，恩将仇报，这就是你所谓的兄弟吗？你毒害祖师爷，杀死虚云师傅，逼死碧云掌门，还有蒙哥前辈、荒木惠恒，有多少人死在你的手上？郡主失忆，你蒙骗他，他要娶她为妻。我眼中的韩一山怎么就那么的狠毒，那么的卑鄙啊？无忌，无忌，说到底我们都是兄弟，我纵有万般不是，你也应该放我一条生路啊！无忌，无忌，你想想当年，你小的时候，无忌，还记得吗？我看你们跑，你们给我站着，你给我站住！跑跑！无忌，打！哎呦！快跑！哎呀！救我！来救我！别跑！无忌，无忌，你没事吧？我很冷，我给你盖被子。一山，一山，一山，一山。无忌，你还冷吗？我现在还是很冷。
子，我错了。大会员，清杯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帮了我这么大的忙，让我的武功恢复。你别高兴得太早。狂龙前辈，无忌他怎么了？他的生命已燃烧耗尽，你体内的真气已经完全摧骨出来了。我估计也只能活9天了。9天？真的吗，前辈？ 9天，我已经铲除了一山，清月已了。前辈，难道真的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这就是燃烧生命的代价。还有9天，9天，已经很不错了。